可不可以学习济公和尚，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一时不能食素，而又向佛虔诚，心怀惭愧，用这句话聊以自慰，未尝不可，但严格来说是不可以的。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这确实是济公和尚说的，不过后面还有两句，世人若学我，如同进魔道。为什么济公和尚自己可以喝酒吃肉，却不让别人学他呢？简单来说，二者完全不在一个级别上。这就好比有人练就了一身百毒不侵的神功，每天拿毒药当饭吃都没事，而普通人要是学他的话，只能落得个中毒身亡的下场。济公和尚吃下去死的，能吐出活的，一般人有谁能做到呢？妄图学济公和尚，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不仅是自不量力，也是自欺欺人，只不过是给自己喝酒吃肉找了个冠冕堂皇的借口而已。当然，这也并不是说学佛就必须吃素，尤其对初学佛者来说，这是很难做到的，但至少在心态上要有正确的认知。即便是自己做不到吃素，或者客观的环境条件不允许，在吃肉的时候也是应该怀着惭愧的心情，并尽量为所吃的动物念佛回向，而不是打着酒肉穿肠过的旗号胡吃海喝。Namo Amida